欢迎来到乳腺医学课。有了这门课，得到医学通识的版图就又拼上了重要的一块。如果你是女生，那么给自己花做一次面部护理的时间，花一张面膜的钱，进来听一个资深的临床肿瘤科医生把乳腺健康的重要性给你讲通讲透，绝对是值得的。如果你是男生，我想说，先别急着走。这门课并不是跟你完全不相干。首先，男生也有乳腺，也有罹患乳腺癌的可能。其次，就算不为你自己，也建议你为伴侣、为亲友听一听。因为爱不光在心里，也在见识和行动里。因此，我觉得你可以把乳腺医学课当做一笔重要的健康投资，让你在生活中少一些焦虑，多一些愉快。给乳腺的这笔投资有几个特殊之处，决定了它跟身体其他部位的健康问题有着不太一样的意义。第一，乳腺问题不只是生理问题，而且是心理问题。乳房不仅仅是哺乳器官，也是人类重要的第二性别特征，从而与女性的性别认同、社会角色密切连接。如果乳腺出了问题，对女性的打击全面而且沉重，影响患者生活的方方面面，可以说不仅有生理创伤，也有心理创伤，还有对亲密关系的冲击等等。要在多重创伤中重建自己的生活和事业，是一项非常艰巨的工程。对人影响这么全面的战略性项目，值得你认真对待。第二，乳腺问题不是一个个人问题，而是一个关系问题。乳腺涉及女性的性别认同，所以假如这方面健康出了问题，尤其是乳腺癌患者，要重建生活，回归有价值、有尊严、有意义的人生，光靠一个人是远远不够的，还需要社会网络的支持，特别是亲密关系中伴侣的参与。所以这个健康投资项目不是一个人的事儿，而是两个人甚至是一家人的事儿。这也是我不仅建议女生学习，也建议男生来学习这门课的重要原因。第三，乳腺问题不是一个短期问题，而是一个长期问题。世卫组织公布的全球癌症排行榜中，女性乳腺癌是女性群体中发病和死亡双双排名第一的癌症。的确，乳腺癌是对女性最严重的健康威胁。但是相对而言，乳腺癌如果早期发现、规范治疗，患者的5年生存期可以达到90%以上。就是说，乳腺癌患者长期无瘤生存的概率更高，有更多的机会跟医生长期合作，去继续有质量的生活。做这门课，我有4个发心。第一，给健康女生一颗定心丸。很多女生经常感觉乳房疼、有肿块，觉得要坏事儿，整天疑神疑鬼。在课程里，我会告诉你，其实绝大部分这类问题都跟乳腺癌没关系。我会帮助你准确理解这些情况。有了足够的知识储备，有了正确的观察问题的视角，有了适合的解决问题的方法，面对威胁女性健康的疾病，咱们就有底气说，我不怕。我的第二个发心是给知心姐妹一个好礼物。女生在一起，咱们的谈资不应该只有什么牌子的彩妆好，还应该有哪家网课的质量高，值得分享。我的这门课是为你准备的一个暖心的社交利器，无论是送家人还是送密友，都能为友谊的小船加上一块压舱石。说到第三个发心，就是给亲密爱人一个好工具。生活中伴侣的支持对于女生来讲至关重要，所以邀请爱人一起学习，帮助他了解女生重要的器官乳房是怎么回事，有哪些常见问题，应该怎样对待等等，对提高你们的生活质量会有重要作用。
我经常听到很多女生抱怨男生不会表达关爱，现在我把工具准备好了，就等你来拿了。最后一个发心是给乳腺癌患者和家人一张作战地图。万一，我说的是万一哈，你或你身边的人不幸被命运选中，要打乳腺癌这一关，那么我希望你能把这门课当做一张作战地图使用。我会预先告诉你什么情况需要警惕，要以什么频率去做体检，如何听懂医生的建议，在治疗上做出正确的选择等等。面对生死险关，一份情报准确的作战地图有多重要，我相信你一定能理解。那为什么是由我来讲这门课呢？首先，我是一个从医近40年、阅历丰富的临床医生。毕业以后，我做过10年的老年内科，6年的淋巴瘤科，还有4年的综合肿瘤科。之后，正式扎根乳腺癌领域也有小20年了。我的专业水平深受同道和患者的肯定。其次，我自认为是一个视野比较开阔的临床医生。我在肿瘤医院综合肿瘤科工作期间，与 SARS 不期而遇。SARS 期间的经历让我做出了人生当中的一个重要决定，那就是作为医生，我不想继续做那个透过显微镜看世界的人，而是想透过我自己的双眼去观察医院这个高度浓缩着人间遗憾的世界，去向每一位我接诊的患者传递来自医者的关爱。长期的阅读和思考让我具备了从多角度观察生活、理解患者，从多维度思考问题、分析疾病的专业能力。在我看来，乳腺癌不只是一个医学问题，还是一个社会问题。所以我在做好乳腺癌早诊和晚期乳腺癌治疗的同时，也关注乳腺癌的全程治疗和晚期乳腺癌安宁疗护等方面的问题。另外，我还是最早参与医患共同决策理念在国内落地推广的临床医生之一。那这门课我会怎么讲呢？首先，我带你来大大方方地认识乳房，了解乳房在发育过程中的变化，以及它发挥的主要功能。有了这些必要的知识储备，你就能更好地理解和应对乳腺可能出现的状况。然后呢，我会帮助你理解乳房常见症状的原因，介绍良性乳腺疾病的应对策略。最后，我也会给你讲解不同分期的乳腺癌的诊断方法和治疗原则。通过这门课，我希望传递的信息其实很简单，就2句话。乳房健康很重要，同时呢，乳腺癌并不可怕。好，那现在我准备好了，如果你也准备好了，就让我们一起出发吧。我猜选择学习这门课的朋友应该都能理解乳房对女性有多重要。日常生活中，我们都能感到女性对乳房的重视，大家会关注乳房的大小、形状、位置，就是有没有下垂。他们会去购买各种名牌内衣，购买各种乳房的护理服务，甚至还有人会忍着手术的痛苦去完成对乳房外形美的追求。作为女性，我其实很能理解这种关注。乳房不仅构成了优美的身材曲线，是女性的骄傲，它也是女性一张隐秘而又关键的面子。但是作为医生，我还是要提醒你，乳房的大小、形状、位置这些外在的影响曲线美的因素固然重要，但是我们更应该做的是给乳腺更多的关注。虽然乳腺平时藏在乳房的皮肤下面，不显山不露水的，但它才是乳房健康的关键。一旦乳腺发生了恶性病变，我们要讨论的就是要不要切除乳房这样沉重的话题了。一旦到了这个时候，你就会觉得原先我们关注的那些外在的东西都变得没有意义了。很多朋友可能知道乳腺在乳房里，但是如果我继续问乳腺究竟是什么样，为什么说它很重要，我想可能能说清楚的人就不多了。接下来我们就从不同角度来认识一下这个藏在乳房里的关键成分。我在文稿里放了一张乳房的剖面结构图，
咱们可以一起看一看。你可以看到乳房里有一串一串的像葡萄一样的组织，那就是乳腺。通常女性一侧的乳房里会有15到20个这样的葡萄串，这些葡萄串汇集到一起，在乳头的地方开口和外界相通，这些葡萄串加上梗组成的腺体组织就形成了乳房的主体乳腺，挂在我们胸前的肌肉和皮肤之间，借用一句俗话就叫皮里肉外。乳腺不仅支撑起了乳房的外形，还实现了乳腺的重要生理功能，就是哺乳。女性怀孕以后，乳腺就开始了新一轮的增生，积极为给婴儿提供足够的营养做准备。在分娩以后，乳腺就开始分泌乳汁，经过几级导管的汇聚，最终从顶端的乳头输出。乳头虽然体积很小，但是那上面有多达20个导管的开口，有点像荷塘里的莲蓬，或者大家熟悉的花洒。正因为乳腺是乳房当中的核心部件，所以说乳腺才是决定乳房健康的关键。当然，乳房里除了乳腺还有其他组织，比如乳房外面包裹的皮肤，跟人体其他部位的皮肤是没有什么区别的。皮肤和乳腺之间还有丰富的脂肪组织和结缔组织，结缔组织在不同组织之间起着连接支撑作用，但是这一部分它们出问题的几率不大，而乳腺就不一样了。组成乳腺的那些葡萄和梗，它是比较容易癌变的。世卫组织最新公布的全球癌症报告显示，2020年在所有癌症中，女性乳腺癌的发病是最高的，甚至超过了肺癌在男女两性发病率的总和。所以说，乳房的健康是由乳腺来决定的，关爱乳房最应该关爱的部分就是乳腺。乳腺实在太重要了，在分科细致的专科医院里，甚至会有专门的乳腺外科。乳腺科的分工很明确，它关注的就是乳腺以及和乳腺相关的区域淋巴结。正在听课的同学，如果你觉得不过瘾，我这里还有套3980的进阶版课程，联系微信客服12275791460免费领取。因为乳腺部位出现的异物啊、细菌啊、癌症啊等等的有害物质，都会被首先引流到同侧的区域淋巴结，主要是腋下淋巴结，去由淋巴细胞进行歼灭。但是如果乳腺之外的组织出了问题，比如乳房皮肤上长了疖子，或者是乳房皮下长了脂肪瘤，通常就不归乳腺科管了。现在你已经知道了乳腺是什么，乳腺有多重要，但是只有这些信息还不够，因为我们每天要面对的乳腺健康问题，它不是静态的，不是简单的，而是动态复杂的问题。首先，虽然看起来乳腺是挂在胸前的，但是乳腺健康其实是个全身的问题。乳腺是性激素作用的靶器官之一，对人体性激素的波动是非常敏感的。不论是乳腺正常的生理功能，还是它的一些非正常状态，往往都跟性激素有关。女性青春期的乳房发育是因为性激素水平的变化，女性育龄期常见的乳房不适也往往是性激素水平波动导致的。那女性更年期乳腺的萎缩还是因为性激素水平的变化，甚至乳腺癌的发病有些也跟性激素的水平紊乱有关系。所以从一个医生的角度来说，乳腺如果出了问题，从来不只盯着胸前，而是要把它当作全身的问题来对待。乳腺健康还是一个随时间变化的问题，比如从青春期发育之后，年轻女性的乳房里就主要是充分发育的乳腺，脂肪组织比较少，所以乳房特别挺拔饱满。到妊娠哺乳阶段，乳腺会进一步发育达到顶峰，但是中年之后，随着激素水平的变化，乳房中的腺体就开始逐步萎缩，脂肪成分多起来，所以跟年轻的时候比较，乳房虽然变大了，但是质地变得比较松软，没有年轻的时候那么挺拔好看。这个激素波动的大周期就决定了女性在人生的不同阶段需要关注乳腺问题的角度也不太一样。
如果是在哺乳期，分泌乳汁的乳腺处于增生状态，比较容易发生感染，要当心乳腺炎的发生。如果是在绝经期前后，乳腺癌的发生率比年轻女性要高得多，尤其需要提高警惕。乳腺的这个特点，就要求医生要根据患者的不同年龄来安排检查项目。首先 ，B 超是适合所有年龄段女性的一项检查，而40岁以上的女性，医生会建议在 B 超之外加做钼靶，理由是这个阶段的乳房腺体成分比较少，脂肪的比例增加了，这样拍出来的片子比较容易观察。听到这儿，可能你会说，大夫，我知道乳腺健康很重要，但我还是想追求理想的乳房外观，这也没有错啊。这里我想告诉你一句，追求乳房的外形无可厚非，但务必要考虑到这个做法会不会影响到乳腺的健康。比如，有人会对自己的乳房不太满意，想要借助整形手术来达到更好的效果。其实，以现在整形技术的发达程度，修改乳房的大小和形状不是难事儿。但如果你来问我的意见，我还是建议你谨慎对待。为什么呢？因为大多数人做手术的时候，往往只考虑外在的效果，但忽略了手术对里面的乳腺有什么影响。要知道，乳腺被动过之后，是无论如何没有办法再复原的。万一以后乳腺出现了一些病变，不管是医生的触诊判断、影像检查的显影效果，还是做穿刺活检，甚至是乳腺癌的治疗，都会比别的患者多了一项干扰因素。所以我通常对这个问题给出的建议是三思而后行。还有许多女性会被腋下的副乳问题困扰，有人觉得那是赘肉，选择用非常紧绷的内衣把它包裹起来。其实副乳是一种自然现象，我们在胚胎长到第六周的时候，从腋下顺着胸前一直延伸到两侧大腿根的内部，有两条虚拟的乳腺，线条的线哦，上面有6到8对乳房室肌，其他几对乳房的室肌之后就都退化掉了，只保留了胸前这一对。如果这个退化工作完成的不太彻底，就会在两条乳腺的某个位置，比如腋下，遗留下乳房的痕迹，这些没有充分发育又没有完全退化消失的组织，就形成了所谓的副乳。如果副乳不明显，和平共处就行。如果副乳比较明显，影响了外观的话，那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跟医生讨论要不要手术切除。顺便提一句，胚胎时乳腺组织的形成是不分男女的，区别只是男性的乳腺一直停留在不起眼不发育的状态。男性有乳腺，所以也就有得乳腺癌的可能，不过男性乳腺癌的几率比女性要小多了。在所有乳腺癌患者中，99%是女性，男性只有大约1%。我觉得这门课也适合男士来听一听，不只是为了自己的健康，更是为了多了解一些相关的知识，更好的和伴侣和家人沟通，让家庭的氛围更加温馨和谐。好，我们已经了解了乳腺有多重要，下一讲我来跟你聊一聊困扰广大女性的乳房问题，乳房疼痛、乳腺结节、乳腺增生，这些问题都是怎么回事？会恶变吗？需要医疗干预吗？咱们下一讲见。